第四节开始，全力推是两队球。34，赛道弯道守规。对手第一就是要红照色，罚球2次。 得分领号马学礼。第3。 地球。你可以先用球。 这个在10号后卫射。
你可以先拿球。20秒后进入花台时间。好，来，这是黄道色的成为那么第3次。那么第4次进入黄牌时间，这分为70分。对，7分，3上6分。我们的领地之后，我们要成为。小边要球。好了，得分是小6分。帮直接特别小的球。不准，小边可以要求，小边那边，可以要求。这第一个人。跳球。地球。Number 14, Sasawat Iniwe Pasakwe, Lokal Edward Java Ichiu.
回地球。在这题结束，这是我的第10分。